好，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是一个跟出生相关的字根。诶，那这个字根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它很乖，它就是 NAT，它没有其他变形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记忆旧姓的话，其实好几个都可以，比如说这个 native 本土的。对，那你常常听到一句话，他说 "I'm a native speaker"，对，那这是什么意思呢？这是代表说啊，这个语言是我的第一语言。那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我在这个国家出生长大，我是本土的，那所以我在这里我讲话我应该是没有口音的，就是说这个语言我应该是操控得很好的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你是不是就可以看得出来，诶，出生跟本土有什么关联？好，那上面这一边这个字的话，它是一个形容词，对，那它是指天生的。那你看到这一边有 NAT 是我们今天的字根，代表出生。那 in 是代表什么？in 就是代表在里面，所以就是我与生俱来，天生就在我体内的嘛。所以那这是不是什么跟天生的有关？好，那最底下这一边的话，natural，对，那 natural 它有一个意思是天性本性。那你天性本性是不是就是你出生就俱来的？对，那你当然你后天啊长大以后，你可能会有一些改变。可是我的天生的本性是不是跟我这个出生这个字息息相关？好，那右边这两个进阶单字的话，是把这个字根啊前面再加上字根或是字首，对，那组成一个新的字。对，那所以这一边的话，我们看到他说，哎，新生儿相关的，他这边有个新。对，那这个 NEO，NEO，你听起来就有点像 new，那其实它的字根就是 new 的意思。所以你新生出来的，那是不是就是新生儿相关的？对，那像啊，你可以用一个用法，就是说啊，neonatal care，对，那就是啊，小孩刚生出来的时候那一段时间的特别照顾，因为那时候还太小啊。好，那最底下这一边的话，prenatal，对，那这就是产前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妈妈准备要生产了嘛，准备要生小婴儿出来了，所以是 before the baby is born。OK，好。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为止。这个字根是不是很直接呢？就是说你记住了以后，诶，那其他不管是怎样变化，你都可以把它们连接在一起。